兄弟，截止到今天为止，我们的第一招四海钓金龟已经顺利得手。现在开始我们的第二招铁骑围城。那我现在就开始分配任务了。汉东堂堂主，在。我命令你后天下午3点前将江州城外鬼子的电话枢纽炸掉。明白。汉西堂堂主，在。我命令你后天下午6点前，尽最大的可能袭扰日军在柳林镇的2个军火库，造成重兵夺取军火库的假象，明白了吗？是。汉南堂堂主，在。我命令你，明天下午4点前，混进日军医院，制造爆炸，吸引鬼子支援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记住，这次铁骑围城的关键是尽最大可能模仿正规国军特工的行动，让小鬼子以为这一切行动是国军正规军干的，这样才能顺利的调他们从江州出兵，明白了吗？明白，明白，明白。但是模仿国军正规军行动，必须要有电台信号配合。电台？我们上哪儿弄去？从现在看来，我们必须去抢几部电台。去抢？电台都在敌人的指挥部里，我们怎么去抢啊？对啊，不用抢。我有办法。哎，张书记，关鹏，没有想到吧？啊，关鹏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所有人和电台全部听你的调度。张书记，给。张书记，敌人军火库、医院、电话枢纽已经被成功破坏，日军已经派部队前去制考了。你看，这次多亏了你啊，张书记。都是自己同志，还客气什么？哦，对了，关鹏，我有一个想法啊，你说。我们可以利用我们的电台，伪装呼叫信号，让鬼子误以为我们的指挥部就在江州郊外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成功调走最后一批日军。这个想法太好了，你启动吧。嗯，小李在，马上就安排。明白，走。バカ！弾薬倉庫、電話局と病院が同時に襲われ。青木、お前交渉治安何やってんのか？はい、申し訳ないです。直ちに増援しろ。司令官、聞いてください。これは必ず敵の罠です。私信じてる。これは絶対官房が全身棒を聞きで雇うことだ。青木、お前くだらない話も飽きたんだ。3つの場所同時に襲われ、これは賊の仕業ではない。軍隊に違いはない。今すぐに軍を出せ。状況を抑えろ。司令官、信じてください。これで絶対官房の仕業だ。バカ、実行しろ。司令官、信じてください。これは必ず官房の仕業だ。司令官、交渉で怪しい電波を発見、各地に発信中。これは国民党あるいは共産党かもしれないです。よし、思った通りだ。青木君、手元に部隊がどのくらいある？司令官か。私、憲兵隊以外は一つ予備隊しかないです。命令を出せ。すべての部隊を集合。弾薬庫、電話局、病院各地に増援しろ。予備隊を連れて4年試合向かうのだ。これはダメです、司令官。部隊を全部出したら交渉は彼女でなんだ。バカ、実行しろ。司令官、司令官、ダメです、司令官。ダメです、司令官。待ってください。こけや、この野郎。待ってください、司令官。これは敵の罠です、司令官。このバカ。行かダメです、司令官。行かダメです。バカ、殺すぞ、この野郎。司令官、官房はずるいです。行っちゃダメです。絶対行っちゃダメです。司令官、司令官、ダメです。だよ。司令官、行っちゃダメです。この野郎。司令官、行っちゃダメです。バカ、絶対行っちゃダメです。现在江州的兵力已经被全部调空，剩下的宪兵队不足100人。我们要最后一击，将计就计，直捣黄龙。弟兄们，出发！
報告。入れ。少佐、まずいです。不明の武装部隊が講習場に突入。憲兵隊に向かってます。なんだ。もしもし。もしもし。もしもし。どの国だ。5分間前、すべての電話線路が切られました。何。兄弟们，杀进宪兵队，救出司令员！全九，你的死期到了，司令立刻。哎，放开！我自己走。陈司令，怎么样？帮主，这边没有，这边也没有。这边也没有。大哥，没找到人啊！怎么办呀，排长？跟我来。关鹏，我等着你的。秦牧，在鄂湖口的时候，老子就放你一条命。现在我要把这条命取回来。就是的呢，要不是他们把你押回南京，我早就毙了你了。都给我别动，把枪放下，要不然我毙了他。你敢？臭小子，我就知道你会来。听命令，瞄准秦牧的脑袋，开枪！司令员，执行命令。执行命令。好啊，执行命令。我看你们谁敢！大哥，把枪放下，把枪放下，要不然我毙了他。1、2。等等！排长，大哥，大哥，放下枪！谁让你放下枪的？让你的人都往后退，往后退！向后退！排长，后退！后退！秦牧，你还算个爷们儿吗？我一直觉得，你们说什么大武士道精神，我看就是乌龟王八蛋精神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是一个缩头乌龟王八蛋孬种。关鹏，你别再往前走了。你看看你现在这个缩头乌龟的样子，我认怂，
我认怂行吗？但你就是一个臭娘们儿。哼！儿子，现在。 司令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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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没事吧？司令员，臭小子，好样的！我陈正武没白带你，把我扶起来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司令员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来，张书记，这回多亏你啊，大恩不言谢。有空去苍龙山，我请你喝酒。那感情好。不过要说这次还多亏了关鹏，要是没他，我可救不出你来。这个混小子把我救出来不假，不过这小子违反纪律，私自下山，看我回去怎么收拾他。你还笑？我说老陈呐，我要是有这样的手下，我早就乐开花了。关鹏这小子犯了错不假，不过这一回，他愣是把整个江州的鬼子给全搅乱了，可以说是帮了我们大忙啊。这一来二去啊，怎么说也是功过相抵吧？就是啊。帮主来了！关鹏，到。怎么回事？啊，这些都是镇山帮的弟兄来送我。这样吧，我给你3分钟时间，跟他们道别。是。陈司令员，好，司令员，好，司令员，好，司令员，司令员，好，陈司令，先上马车吧。来，以后你们不能再叫帮主了，说过多少回了？加入了游击队，应该叫同志。啊！对，同志，关排长，报告关排长，各地的兄弟都回信了，说是愿意参加大青山游击队，咱们今后就一块打鬼子了。你们都愿意？好啊，好，咱们到时候就一起打鬼子。好。